每天到了半夜，当你正熟睡的时候，突然间一个沉重而窒息的声波开始出现，床边的水杯开始随着声波泛起一圈圈的涟漪，枕边的暴龙终于现身，开始发出撕裂深夜的惊天怒吼，将卧室变成了侏罗纪公园。你只会在黑暗中瞪大着充满血丝的疲累双眼，双手把枕头捏到变形。身为枕边人的你，是不是想知道我要怎么样停止每天晚上的鼾声折磨？你好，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我是马永昌医师。枕边人每天晚上没完没了的打鼾，不只是扰人清梦而已。医学研究发现，打鼾的声音本身就是在慢性剥夺另一半的睡眠、精神与身体健康。今天这集我们要教你辨认4种打鼾类型，这样你就能帮助伴侣和你自己一起解决这个困境。首先，我要告诉大家，正常的呼吸是不会有声音的。如果你的家人或孩子睡觉的时候会有声音，你就要注意了。呼吸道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鼻呼吸道，另一个是上呼吸道。鼻子会鼻塞，但是因为鼻腔是骨骼所构成的，并不会发生呼吸道的坍塌与呼吸中止症。而上呼吸道是一个肌肉构成的软管，一旦睡着，特别是进入深层睡眠的时候，肌肉放松失去了张力后，呼吸道的管壁就会开始塌陷变形。当气流通过狭窄的通道时，这就好像台风天的时候强风吹过窗户的缝隙一样，会让软组织剧烈的震动，这就产生了巨大的鼾声。如果你发现家人打呼到一半突然变得很安静，这个时候你也不要太高兴，以为没事了。因为呼吸道完全被堵住，连一点空气都过不去的时候，是不会发出声音的。这在医学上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接下来，我们要教大家判断伴侣的打呼到底有没有危险，以及呼吸道阻塞的可能原因。我们将鼾声用侏罗纪公园中4种不同的恐龙类型来区分，让大家比较好理解。此外，我们还会附上4种真人的打鼾声音，让大家来做一个对比。记得晚上睡觉前把手机准备好放在床边，当你的伴侣开始打呼的时候，你就可以录下来，隔天放给他听。打鼾有4种基本类型，我们从程度最轻微到最严重一一来解说。第一种最轻微的是鼻鼾型，这种声音很像是迅猛龙的呼吸声。鼻鼾的声音通常比较尖细，持续，频率很高，像是吹哨子或微弱的气鸣声。这个声音主要是因为鼻腔呼吸阻力增加所导致的。常见的原因包括鼻中隔弯曲、鼻甲肥厚，或者是慢性的鼻炎。鼻鼾的人通常不会出现呼吸中止，但他们很有可能已经是呼吸中止前期的阶段，这叫做上呼吸道阻力症候群。关于 UARS 的介绍，可以帮我看这一支短片。鼻鼾的人通常觉得自己睡眠品质很糟糕，这种感觉就像是重感冒、流鼻水的人会睡得很差一样，只是他们长期都是这样。如果长期严重鼻塞，会逼得你用嘴巴呼吸，慢慢的你就变成了第2型的口鼾。口鼾型的呼吸声很像是晚龙。口鼾是张口呼吸时气流震动悬雍垂与软腭所产生的软组织震动与共鸣声。口鼾听起来是低频、厚重、有节奏的呼噜声。这类型常见于因为鼻塞而被迫张口代偿的人，或是因为扁桃腺肥大、舌根无力后倒的人。嘴巴不是拿来呼吸的，长期张口呼吸会改变口腔内的黏膜与气流力学，这会让上呼吸道塌陷的风险增加。隔天起来的时候，你会容易觉得口干舌燥。口鼾的人虽然在睡眠中尚未出现低血氧的问题，但很有可能你已经开始进入到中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阶段。如果你没有处理，你就会慢慢的变成第3型的舌鼾。第3种的舌鼾，这很像是双脊龙的叫声。舌鼾型的人特点是呼吸声音变化大，忽大忽小，断断续续。舌鼾的声音来自于舌根后倒。当你在深度睡眠中，肌肉完全放松的时候，无力的舌头就会像趴趴熊一样，因为重力往后倒，导致了呼吸道的阻塞。舌鼾型的打呼往往跟睡姿有关，它在仰睡姿势的时候特别的明显，而且常常伴随着口鼾一起。有些舌鼾比较轻微的人，翻个身或改成侧睡之后，打鼾的声音就会减轻或消失。这常见于下颚后缩或者是年长者。如果你的伴侣是这一型，而且白天经常嗜睡，醒来时容易头痛、难以专注、会晃神，你就要高度的怀疑他是否已经有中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这时候你就应该要立即预约睡眠检测与呼吸道的电脑断层。最后一型也是最危险的喉鼾型，这类型的鼾声听起来好像是打雷和窒息的混合体，好像霸王龙的吼声。
喉欢的音量非常的大，声音极度粗哑，而且会出现突然静止，完全没声音，过了好几十秒后又猛然吸气，发出像溺水大喘气的声音。这代表你的伴侣在睡觉的时候，整段上呼吸道发生了阻塞，气流彻底的中断，大脑必须用尽全力挣扎，才能够勉强的恢复呼吸。当你听到这种呼吸声的时候，几乎可以确定这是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正在发生，建议尽速帮你的家人安排就医，最好是做完整的睡眠检查评估。打鼾的噪音污染，除了对床伴的精神攻击力很可怕之外，鼾声本身的音频震动，对打鼾的人自己来说，也是一种巨大的震动伤害。有一项研究针对了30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使用超音波测量他们颈动脉内皮中层的厚度，并同步在夜间录制他们的打呼声。研究结果发现，不论是高频或是低频的打呼声，都与颈动脉的增厚有显著的相关性。这就像是把你的颈动脉整个晚上都贴在不停运作的震动马达上，久而久之，血管的内皮就会像被震碎的水泥路面一样变得凹凸不平，越来越厚。这种持续性的物理震动伤害会直接造成颈动脉的内皮受损，这也就是动脉粥状硬化与中风的早期征兆。有人会觉得伴侣打呼没什么大不了，反正听着听着我也习惯了。然而研究发现，打鼾的音量可直逼建筑的施工现场。一般的打鼾约在50到60分贝，但严重的打鼾可能飙破80到100分贝。这相当于在你耳边开着一台果汁机，或者是一辆卡车呼啸而过。人类的耳朵在你睡觉的时候依然在执勤，所以这种高分贝的震动会强行唤醒你的大脑。韩国的研究发现，不只是打呼的人有40%会出现听力受损，就连睡在旁边的另一半也有将近1/4出现听力受损。而且打呼的声音越大，一起睡得越久，另一半出现听力受损的几率也越高。此外，这种没有规律的噪音会让枕边人的大脑无法预测与适应，只能不断的被惊醒，产生一种令人崩溃的预期性焦虑。被吓醒多次之后，枕边人的精神就会产生制约，即使伴侣安静下来后，你躺在黑暗中也会高度的紧张，不断在心里 OS： 下一次的声音要来了吗？这种心理折磨会让你的神经持续紧绷，彻底的跟睡眠说拜拜。有些人觉得大不了就分房睡就好了，也没什么关系，但你就成了把头埋在沙里的鸵鸟，错过了拯救伴侣的关键时机。这是因为你家的雷神可能从来不知道自己会打呼，严重缺氧，甚至已经在睡眠猝死的边缘。打鼾并不是睡得香，而是一场对伴侣2人进行的深夜慢性凌迟。如果你的朋友或家人会打呼，记得一定要转发这一集内容给他看，因为你的一个小小动作就可能帮助他解决了多年困扰的问题。好了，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是马永昌医师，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理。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